Hello，大家好，我是 Candy。今天我要来讲如何给你的车换皮带，也就是这个东西。那在今天视频中呢，我会讲讲皮带的两种类型，分别应该怎么更换，怎样知道你的皮带需要更换，包括皮带收紧器又是怎么一回事。那皮带呢，虽然不是发动机最重要的东西，但它也驱动你车上的发电机、转向助力泵、空调、水泵等等很多很重要的东西。如果你在开车的时候皮带断了，你也只能尽快找路边停车，等待拖车了。所以检查更换皮带也是汽车平时养护很重要的一个项目。那今天要说的呢是外面的皮带，不是发动机里面的正时链条，这是两码事。换外面皮带呢还是非常简单的，我们完全可以自己操作，也没有什么风险。好了，那话不多说，下面就让我们开始吧。今天我要讲的是换发动机外面的皮带。那这类皮带呢，一般分两种，一种呢是我手上的这种叫做 V belt， 也就是一个 V 型的皮带。那可以看到它这种皮带呢，中间这边是收进来的，那中间的齿呢是不做任何效果的，只是它让它更加柔软而已。那一般老一点的车呢，都是用这种 V belt。另外新一点的车呢，我们叫 serpentine belt， 也就是这种扁扁的，上面带好几条线条的这种皮带。那原因呢是新一点的车用这种皮带结构会比较简单，可以节省很多空间，一根皮带就可以驱动所有东西。像这种老式的 V belt 呢，一个皮带只能驱动一个东西，因为它只有这个一个方向可以装。如果是 serpentine belt， 它正的反的这样子可以绕好多个推轮，一根皮带就解决所有问题了，前面发动机空间也可以省很多。那首先呢，我们要在发动机舱找到你皮带的位置。那像我这个宝马呢是纵置发动机的，那皮带呢都在发动机的最前面。纵置发动机所有的车呢，皮带就在水箱的后面，整个发动机的最靠前的这个位置。如果你是横置发动机呢，发动机是左右安装的，那一边是汽车的发动机，一边是汽车的变速箱。我们找到发动机的这一侧，发动机这侧前面可以看到有好多推轮，上面直接可以看到你有皮带。那像这台03年的丰田 RAV4 用的就是横置发动机，那这种呢用的就是扁平的这种皮带。我们可以看到这样就很省空间啊，因为就这一条皮带可以带动所有的东西。那在这种横置的发动机车上呢，你要拆皮带，有时候可以从发动机舱直接够到，有时候呢要把你皮带这侧的车轮卸掉，可以从车轮的后面够到皮带，这样空间更大。那像我这种纵置发动机呢，一般会给风扇、水箱什么的东西给挡住。这个时候呢，我们先把风扇这个罩给拆除。那这个罩呢，一般会有几个塑料的卡扣或者螺丝固定在前面水箱上。那像我这个车老了，这些螺丝都没有了，我直接给它拿出来就可以了。然后呢，从前面就可以看到你的皮带。我们换一个角度，从发动机这侧来看，这边就更加明显了。这是一条驱动发电机的，这是一条驱动这个转向助力泵的。另外中间这边还有一条，这个是驱动空调的压缩机的。那今天我要换的呢，就是这条空调的皮带。那怎么知道你的皮带需要更换了呢？第一点，我以这个发电机的这个举例子，如果你收紧皮带的这个结构收到头了，这个皮带还是非常松的话，说明你的皮带已经变形了，那需要更换了。另外呢，你就看皮带的反面，像我这个皮带呢，就看带齿的这一面。我拿一个新的皮带给大家看，如果你在这个皮带上看到上面有裂缝，如果基本上每厘米的距离上都有裂缝的话，那说明你的皮带就非常旧了，就得更换了。那新一点的车一般用这种扁平带槽的 serpentine belt， 方法也是类似的。如果你在上面看到很多裂缝的话，就说明这个橡胶已经老化，需要更换了。不过一般新一点车用的是这种弹簧自动的收紧器，你可能没法自己调整它的紧度，这个我一会儿展开来再讲。那我给大家听一下，如果你的皮带像这样太松的话，会发出什么样的噪音？这样你就更直观的知道你的皮带是不是打滑了。如果你听到这样的吱吱声，那你的皮带或者你的皮带胀紧器就应该要更换了。那像我这种老的车呢，上面3条皮带，如果我要拆到第2条皮带的话，那我就需要把第1条皮带最外面这条先拆下来。我观察了一下，那这个老式的车呢是靠这个螺丝来收紧这个皮带的，也就是可以看到那边有个这个齿条，然后那个齿条螺丝松了以后呢，这个转向助力重就可以缩回去，这个皮带就松了，就可以把这条先拿下来，然后我们下一步才能够到那一条。那我现在先把这条皮带给拿下来。那这边可以看到，我把上面锁紧的螺丝给松开，然后整个转向助力泵就可以开始活动了。我把它往里推一点，然后外面这根皮带就可以取下来了。外面这根取下来以后呢，之后我们就可以够到后面这条空调的这根皮带了。那我们到车底去看得更加清楚一点。那从下面可以看到，这边就是刚才那个皮带安装的地方，这边是转向助力泵。那刚才皮带就是在这个位置的。现在呢，我要换空调这条皮带，也就是这一条。那这一条呢，收紧的方式稍微有点不一样，它是靠下面这个单独的收紧的滑轮来收紧的。那我们呢，要把这个滑轮下面的螺丝给松一下，然后这个滑轮应该会往上走，这样皮带就可以拿下来了。我把滑轮前面的盖子撬开，然后松一下滑轮本身，之后呢，我就发现可以动了。然后我再把下面收紧滑轮这个螺丝再拧松，松到一定程度，滑轮就可以往上动挺多的，这样这根皮带也就可以拆下来了。
那我们一样把它拿下来。那么拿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些滑轮啊，其实它装这个皮带本身没有问题，但是它装的尺寸是错的，以后很容易突然之间坏掉，所以我要给它换到正确的。那这边呢是刚才我拆下来需要换的走空调压缩机的那根皮带，这个呢是前面转向助力泵的。那后面这个发电机这条我就没有拆，因为我这边也遇不到，我只要换到这条就行了。但是我们可以看到这上面这个卡槽，可以看到中间这个要明显比边上宽很多，中间这个手指可以塞到底，边上这个我手指塞也塞不进去。那它刚才用的3根皮带呢，尺寸都是一样大的，这就说明中间这个宽度不对，所以我买了正确的给它换上。那可以看到右边这条是我刚才拆下来的这一条，可以看到其实皮带还很新啊，完全没有损坏的痕迹，估计它也没换多久，只是尺寸是不对的。那这条呢是我新买的，这条明显要比这个宽一点，这个尺寸才是对的。那我其实在买皮带过程中也发现它为什么买错了，因为网上有些资料是给的不对的，因为同一款车同一个发动机在世界各地不同的市场用的配件可能是不一样的，如果那些滑轮不一样的话，那这个皮带就可能会不一样。所以说有时候看到网上的数据不要太相信，我们可以看着皮带上面的数据，如果原车上的是正确的，我们看这个数据再买配件才会比较对。怎么看上面的皮带的型号呢？像这个写着 11A0865， 其实这个意思就是这个宽度是11毫米的，然后长度是0865，就是865毫米的。那我这次买的这个皮带是13880，那可以知道它是13毫米宽的，然后是880长的。那后面韩国产的这些都不重要。那虽然这些是不一样品牌的皮带，但是呢上面的产品编码基本上你就可以读出来你要的皮带是什么尺寸的。那我知道我这边需要13，所以我买了13的。我知道原来这个有点短了，所以说880是正确的，那我就可以把这个给装上了。那现在这根就可以丢了，我去把这个给装上。那安装皮带呢就跟刚才拆皮带正好相反，我这里先绕过风扇，把空调压缩机的这根皮带给套上，然后到下面收紧这个滑轮，把皮带调到该有的紧度，再把固定这个滑轮的螺丝给锁紧。那另外外面这条转向助力泵的皮带我也给它套回原位，再把这个齿条转到皮带应该有的紧度，最后还要锁紧这个螺丝，以防它移动。那这种 V-Belt 呢，这样子就更换完了。关于皮带的紧度呢，我一会儿再和大家做一个对比。现在我再来仔细讲讲 Serpentine Belt。那像这台03年的丰田 RAV4， 那这种呢用的就是扁平的这种皮带。那像这种收紧呢，不是用传统的螺丝收紧的，这种呢是专门有个收紧的滑轮，我们只要把那个滑轮给松一下，整个皮带就可以拿下来了。那这辆车这边拍的不是很清楚，我给大家换一辆车。那我们来看我这个福特这边吧，我这个福特呢，由于也是纵置发动机的，那皮带也在前面，但是呢这边也是用了这种比较新款的扁平的这种带槽的皮带，那它搭配的呢就是这种弹簧的收紧器。那如果你的皮带用手指按下去明显是特别松的话，可能是你的皮带已经不行了，也有可能是你的收紧器不行了。那这种情况呢，我们一般先换皮带，因为皮带比较便宜嘛，有些便宜的车甚至几刀就可以买了，贵一点的车也就20-30刀就可以买一根皮带了。那这种收紧器加这种皮带呢，就要比 V 型的皮带要好换很多。那新一点车呢，一般都是用这种款式的。我们可以看到，像这个是我的发电机，这个是我们的水泵，那下面是发动机的曲轴，另外那边还有点转向助力泵、空调什么别的东西。但是这两个推轮呢，后面什么都没有，那就知道这两个推轮就是这个皮带的收紧器。一般车上只有一个，这个车皮带设计的它正好有个对称的两个，这都不影响。像这种皮带我们要更换的话呢，我们找个扳手插到这个皮带收紧器上，然后呢我们把扳手推一下，那这里面呢是有弹簧的，只要推过去了以后呢，这个收紧器的弹性就到你的手上来了，你手上这里能感到压力。那像这个样子松了以后呢，皮带就可以从上面拿下来，然后你要换新的皮带的时候呢，按照原位套回去，然后再把这个收紧器给弹回来，它就绷紧了，所以还是非常方便的。但如果你的皮带换了以后，这个皮带还是非常松，那就可能是你的收紧器里的弹簧出现问题了。那我们可以整个更换收紧器，也很简单。像我这个车边上这边有个螺丝卸了以后，可能下面还有，我这边现在看不见。总之把这两个螺丝卸，整个收紧器就可以更换了。这个收紧器的配件呢，因车而异，有些车呢是几十刀，有些车呢可能要100多刀，但总体也不算太贵。现在我再来仔细讲讲皮带的紧度。那皮带的紧度呢，应该是有专门的仪器来测量的，不过我们一般人可能都没有啊。但这个不需要精确到实验室里的级别的，我们一般用手可以感觉出来。那相对于间距30厘米左右的滑轮之间的皮带，我们用一根手指最大的力度往下按，如果你的皮带可以按下去超过1厘米的，那就说明你皮带太松了。反之，如果你的皮带几乎没法按下去，那就说明你的皮带太紧了。那如果你用一根手指最大的力度往下按，你的皮带能下去1厘米左右的距离，这就是正好的。那 Serpentine Belt 呢，检查起来就更简单了。我们可以捏着皮带转90度，如果你可以明显转过90度，那说明你可能太松了；如果你根本转不到90度，那可能就太紧了。那另外像这种自动收紧器的呢，你不需要太在意，你当装上皮带了以后呢，它这个力度是这个配件调好的，所以它这个弹性都是预设的，你也没办法调。但是如果像是老车上要用螺丝收紧的话，你收完紧度也差不多要这个样子，不要收的太紧，要不然的话压力都会吃到这些推轮上。
那皮带如果太紧呢，会损坏你滑轮上的轴承；皮带太松呢，会打滑。那皮带都弄完了以后呢，如果你有风扇罩的话，把风扇罩按照原来的位置装回去，然后启动一下发动机，先听一下皮带有没有奇怪的吱吱声。如果没有的话呢，再开一下空调压缩机，并且打一下方向盘，再听一下皮带有没有奇怪的声音。那如果有声音的话，就说明你的皮带还没有收紧，你还要去把皮带再收紧一点。如果都正常，那我们这边就完成了。好了，那如果你觉得今天视频有帮助的话，记得在下方帮我点赞支持一下。另外，这个刹车盘我也买了新的，这前后都会换，我之后也会出视频讲，大家先不要着急。因为这几天抽空，我刚把我的转向机跟转向柱给换了，因为我换了别的车上的，跟这个是不一样的，所以说改造花了点时间。另外，我把这个车的差速器也拆下来了，这个到时候也会打开，看看里面齿轮的状况什么的，也可能会翻新一下。那这边传动半轴，包括后面的防倾杆，另外悬挂什么我都已经拆掉了。当然，更换这些东西呢，肯定比今天换皮带要难一点，所以我也不知道大家想不想看，我该不该去花时间讲解去剪视频。那如果你想看的话，请一定记得点击下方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也别忘了在下面评论区说说你的想法，想看什么内容。好了，那本期就到这边，谢谢大家关注，我们下期再见。